们看一下这个题目，求 sin 37度的平方加上 sin 53度的平方是值。好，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利用这个余角关系， sin 53度这是等于 sin 的90度减37度，所以呢 sin 的90度减37度这是等于 cosine 37度。因此呢，我们这个式子啊，这原式就等于这是 sin 37度的平方去加上这是 cosine 37度的平方。所以呢，由这平方关系我们得到啊 sin 37度的平方加上 cosine 37度的平方是等于1，这个答案